个杆子，老板。收起，收起，你的锅仔收起。邱老板，给你锅仔收起。你先收回来，不然会，你要收回来，不然会挡到。看。绷住，加油！今天大尾奖就是你了。稍微大。来，耶！这个叫什么？你要讲一下。这个叫什么？小黑点。声东击西。声东击西。他没有吃到我的虾。这里拍一下，好，这可以哦，好，赞，开湖了，邱老板，我还没开湖哎，开湖了，好，来吧，可以哦，包括，好，可以，这只还是用虾子比较强哦，来。臭了，丢鱼，我靠！耶！我靠！开湖了，老人。是什么掌握款？不是，是我自己做的，自制练的，千掌练的。你那个鱼是要冰吗？不然就丢进去好了。耶，对，抽哈。你钓鱼，倒啊是吧？沙格。过来这。全都是线的。算了，你们退后一下，我可以。1、2、3。沙格，我放线。OK。好不好？准备好。来看一下。这次要拍到脚。来，拍到脚，好，来。那不行啊！我真的要请鹏鹏过来吃了。但我昨天跟他譬如说，我钓的要请你吃。好。我钓5只，对啊，前提是要5只。这个吃的很漂亮哈。来
摄影一下。近一点啊，近一点，那么小，拍不到。这大灯很小哎。没有，人家吃那么大只，慢慢吃。没有，你也像我们这样丢前面这排，好。我刚刚就是在那个区种的，有没有？就是水流远拉过去，我叼着，它就射下去了。放生的吗？这个 ，Kitty 啊，这个有没有可能是放生的？怎么会那么多啊？刚好它游进来。那我扣零啊，嘿，哦，一样啊，吃一样的钩。我准备好了。哎，耶！我会拍好几张，因为赶快拍，连拍啊！鱼在下面一点点，不要遮到脸。连拍，连拍。我要连杆子都要见模见出啊。好。哦，酷。老人换，我看一下是不是放生的。好了，我今天钓到5，明天就请他过来吃，好不好？就刚够哎，真的。近一点，近一点。这个摄影机是广角的。好 ，OK， 好，可以。赞哦。活虾吗？来，沙猫王。沉底了。他吃到饱了。哦，帅哦，帅。感觉小鱼都多一点。这不是，感觉小鱼也比较少了哈。干，干嘛吃练鹅啦？靠腰。好，不然我耶。可以。高手，哎，高手钓乌鱼。哎呦。哇的，哎，是。老人，好怀念的鱼哈！哇啦，看我很怀念它哎。哇，哎，这种娃娃都蛮大的。这么大只，它续航非常强的。哎呦，荆棘乌鱼啊呢！哇啦，干！哦，这个还出水！哇！这个应该不知道是偶尔，应该是吧？哎，干！我们摄影一下，这个跟猪肉第1集有没有？天竺鲷。臭，睡，臭了，回起来。不是，我就说臭是比较慢的，不会射那么快。而且我的膝盖这么长哈，妈这不适合钓臭，知道吧？可能是有点不太搭的这种配，臭膝盖对就好了。我的影片就是要。不能用那个抓，就只能用手。不可以。像我昨天本来想要带，可以哈。臭，触黑啊，对吧？哎呦。
板臭臭了，这应该臭臭。这个板呢？徐老板测测看呢、臭臭臭臭。啊！我刚刚看到他在吃了。来，徐老板，卡住卡咩？你用连拍了，是吧？耶！ OK，连拍应该拍得到吧？臭臭王吗？臭哥哦。邱老板应该跟你讲，我以前钓比较多臭臭吧。我以前臭臭钓的比较多一点，其他都钓不到。对，来，哎呦，不知道什么鱼，看，是八嘎了。哎，有没有那个也跟他借一下？那个谁，这个借，也，纠结，是八嘎，是八嘎啊。 等一下哦，先让它冲一下。18个，不，你先让它冲一冲嘿。我这冬啊锁比较紧的了啊。18个，哎，用这1号竿啊，有送无？哦，该边停啊，看这。老板，你的杆子，老板。收起，你的给我收起。 邱老板，给我收起。你先收回来，不然会，你要收回来，不然会挡到。看，绷住，加油！今天到尾奖就是你了。刚刚应该是了。加油！哦 ，Holy moly！ 有点像昂沙哎。对啊，就是鳍很大的。 昂沙才会这样飞啦。丢！哦，不是。石目鱼啊。18个对啊，我给你画18个。好，来，等一下啊，OK， 叮咚，等等，我先放了。哦，叮咚，我靠，18个了。好，来，18个，好，谢谢，来，我来抓一张，老人帮我拍一张。这可以用鱼夹的啦。那你来，你鱼夹帮我扣上去。哎，我先把鱼钩拆了，我就把鱼钩拆，用鱼夹，先夹。OK。这个剑会很好看。Holy moly 啊！手高绳哎，看搞啊！它掉了是不是？鱼钩。你要顶一下。我顶一下。啊。往那边好，顶拇指。好的。Holy moly 啊！近一点。哎，再来一张。OK。来换它的那个。有点爽度。什么个？我他腿破了啦！靠，这个要飞不起来。
这就这么配热。哎呀，老板，一日收获。什么鱼？抽啊！石目鱼。哇，我以为是石目鱼耶。哦，这牛。这只算大哎，老蓝。这只粗哎，大乌乌哎。哦，这可以抽。我吃，哇，这边把抽哎，这个很肥。Use your people, Lord. Any vessel 这边抽， cracked or whole. 应该有棍棒。 We open our hands, take what we have. 有那个这个非常。 Trembling voice at a burning hill of flame. 这样拿 We 着 are not 感觉快要 worthy. 翻 Yet the 掉。 whisper calls our name. A threshing floor and sandals, hiding in the straw. You choose a trembling people. 就这个 And give them strength to draw. You find the small, 下面 the 几 star, the ones who doubt and bend. You do not pass unless a humble heart will send. Use your people, choose the cracked and brave. Mold our fear to courage, make our weakness way. As we bow and answer, give these trembling hands to you. Use your people, Lord. We will do what you ask us to. A man ran from the harbor, turned his back on call. Another stepped in silence, opened up his heart. A woman in the city hid a strange and holy trust. A simple servant's yes became a sacred trust. Your ways overturn the proud, lift up the lowly heart. You strike at every fortress where stubborn shadows start. Use your people, choose the cracked and brave. Mold our fear to courage, make our weakness way. As we bow and answer, give these trembling hands to you. Use your people, Lord. We will do what you ask us to. 哎呦，掉了！没有一只这个啊，那不知道什么鱼，我感觉是不是小海淀啊？ A humble beast refused the path, the cause so close and worse. A mouth that never spoke, cut through a man's high pride. The animal named Truth, the angel stood beside. Eyes open to the holy, feet turned from the blade. A lowly voice arrested harm, and mercy's price was paid. If a beast can lift its foot to stop a stubborn man, if mercy finds a crooked road and bends a hardened plan, then break us of our bondage, strip every selfish plea. We'll go where you appoint us.
hold on.